大家好，我是小乔。今天呢，我们到了百花潭。今天来我们只有一个目的，寻找百花潭大高杆。走，茶地呢就在这个小溪的两边呢。来看一下，兄弟们，真正的到了深山老林。我给你推一下。啊，这就是上山的路啊，太不好走了。没想到直接第一个坡我们就翻了。所以说我们今天是骑车这么窄的路上来，右边全是悬崖，路真的不好走。全都是灰。我没有，刚开始上来的时候我看是黑的，你知道吗？从这上来之后，这看这全是灰，变黄了是吧？啊，太难走了。现在两趟茶叶多的那个小汤里面。其实刚才我明白了一个点，为什么很多人进百花潭选择走路，而不选择坐摩托车。走路更累。坐摩托车是那种惊心动魄，你知道吗？心是悬着的，害怕掉下去。走路就更稳一点。太陡了，兄弟们。上次太陡了。就像说茶农不容易啊，这是拿生命在做茶。这看到那个情况不对，车子跳车把车扔了是吧？把车扔了，人跳出来，人往里跳，车往里车往外走啊。走，继续出发。手都酸，不行，这个坡太陡了，我全部都要压到了身上。慢一点，慢一点，慢点。对，就完。停车场，路都是惊心动魄。摩托车只能骑到这里了，再往下就要走了，刺激吧？从这里离那个高杆远吗？不远。其实今天我们上百花潭有两条路，第一条路是我们走水路。第二条路呢，就是今天我们走这条路。而走着的话，去那棵高杆比较近，那块茶地比较近。但是我们今天骑摩托车去那棵高杆就比较远，知道吧？走吧，慢慢往前走。因为我们今天到百花潭，到布隆河村已经2点了嘛，准确来讲是时间比较紧，我们就骑摩托车上来。所以说今天我们上百花潭。没有，就是徒步走另外一条路，来观看两边的美景。但是今天坐摩托车，绝对是那种惊心动魄。慢一点，这石头都滑。那下面坐好吗？休息好吧。好，休息一下，休息一下。下面绕个石头走吧，休息一下。凉快。好，可以在这儿吧，休息一下，凉快。好凉。很爽。现在有这条路好多了，到时候歇业干啥可以直接骑摩托车拉下去。对。要不然以前全靠人工背，那更累。放的不好，靠人工背下去放的不好，跑的叶条都很软。对，人工背走路时间还长。走。这个路只能一个人走。都是这种小路，这两边
都是茶叶地了。这就是看这边的，它茶叶树长的一个，都是在陡坡上。没有，还得往前走。茶叶都还没有发。老天，老天在啊！你跟大哥在里面干酒啊？今天走的路，如果不做茶的话，他绝对不会来。他真的绝对不会来。你说最早之前这边有人啊？有人在，土生土长的人。就是。我只知道以前那老人说那里有一条路直通义乌，那就北着长马古道的起点在义乌嘛，那就北到义乌。以前的勐腊县就是现在义乌镇啊，以前勐腊县城就是在义乌。那从这里到义乌镇很远的呀？很远了，但是走那个山路走3-4个小时吧。对啊，我们开车过来都得40分钟。如果说从这条路一直走到义乌镇，3-4个小时，至少得3-4个小时，还得是山路。没车啊，也没电啊，这里就在这里点那些煤油灯啊，生活。对。以前这些人在这里到至今了嘛，应该有几百年吧，300-400年应该不止吧，应该。他们以前在的那些像这样以前他们盖的那些小房子就跟这个一样大，那地基小的，有些还比这个还小，里面那个地基面长出那些树都有这么大。这么大？对。那至少得有300-400年。对。要不然它长不了这么大。茶树本来就长得比较慢了，比那些树都长得还慢了。茶树都这么大，你看现在是有些高岗茶树这么大，是不是？对。茶树最起码得有几百年了，也是。对。现在他们老一辈就是这样过来的，在山里面没电了，就这样一直过，是不是？一直过采好茶叶后背到义乌县，以前勐腊县就在义乌嘛，背到县上去卖，换点米啊、盐巴这就带回山里面继续生活，是不是？现在同庆河它茶地和百花滩这个茶地其实是挨着的。对，隔一座山，一个山这边，一个山那边。一个山这边，一个山那边嘛。隔一座山一条河嘛。百花滩，当你真正来到它这个地方的时候，茶地的时候，你能看到这边的茶地，它就是在原始森林里边，原始森林，山野花香，就是这种感觉，茶如其名，就是这样的。这2年为什么百花滩的茶会被很多茶友会去追捧？其实最重要一点还是说，百花滩的茶农这几年做茶还是就是守规矩、规规矩矩。你看，像这种古树，它都会系上这种红色的这种带子。然而像那种乔木它都没有系，包括这一棵，它头上系的也有红带子，看到没有？系的也有红带子。所以这几年，百花滩的茶农他们也开始注重品质，为了让更多的茶友喝到真正的所谓的古树啊、乔木，都会分开去做。不过我们今天的目标是去找那棵大高杆，走。这棵也不小嘛，这棵比那棵还大啊。这棵算大的了。哇，这棵比那棵粗啊，这棵。这个比那个茶王树其实小不到一点。啊。只是它高度要没那么高一点。这棵也很高，我看这棵有。差不多17-18米高。17-18米肯定要有了。这么高，看。17-18米肯定有17-18米啊。不小啊，这棵看。是不是？真不小。这棵更茂盛一点，是吧？比那棵，对吧？那棵就像蘑菇一样上去，上面茂盛。这棵你看，两边这个枝，还有这个比那棵茂盛。再加上整体这棵它的一个，你看，它的一个在一个斜坡上，看到没？下边就是那个我们走的那个小溪，就在下边。可以。
哎，你看到一点这个下坡滑哎。哦，没事没事，可以。比较滑，等一下啊。可以可以。哇，这个鸟叫声音好好听啊，这个鸟。舒服。走吧。到这点不要，你不用录了，因为这点太滑了，太陡了，这点。别打气。哎，说好我就给你背。最多拿1公斤嘛，大不了。哎呀，像这个仙女200、300公斤。你送我把你带出去，你还送给我1公斤不是吗？不想，我不想送你，不想叫你带，那你还要带了种。要不这样，我帮你带。这个路太烂了，你背的话你不好坐车，你放心了。这个是，来这个就是24年的这边的一个乔木嘛，是吧？乔木嘛，现在如果不把它采掉的话，过几天就老了。这是清香。这个嚼完有回甘的。今天晚上别走了，在这采茶叶吧。想吃多少吃多少，没事。多得很。这棵没有刚才我们看的那棵大，看是不是？但这棵呢，长势呢和那棵还不一样。这个就像一个蘑菇一样，然后呢上去之后，最上面它是一个上面大，然后那棵呢就是但是一直都是很茂盛的这种。你看像这棵，它其实就是啥？它的一个整体树形的一个长势。它这个根部呢是比较粗，只不过这些树呢在之前都被矮化过了，但是矮化的时间已经很久了，所以说它整体的长势像这一棵，包括像刚才我们拍的这棵高杆，这2棵其实单独做出来口感滋味也不错。这棵树茂盛，对吧？对。整体看它感觉它生机勃勃的那种感觉。你看这边茶园，你看那棵也不小，那棵。这样，可以。像这片地就很值得，就是把它古树单独做，乔木单独做了。上不去了。好了，沙文，这期的视频呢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啊，我们又要惊心动魄的坐摩托车回去了，太刺激了。我们下期再见。